大家好，我是彩云飘飘，我现在是在江苏南京的栖霞区，在我的前方这一条是312国道，与312国道平行的这条铁路呢，就是沪宁城际高铁，是从南京站到上海站的。我现在站的这里啊，是一座人行天桥上面。今天这个视频就带大家看一下从南京到上海的高速列车。前方驶过来的这一列火车啊，是高7005次，是南京站始发的，早上9点，到上海站的时间呢是10点39分。哇，看这速度！高速列车作为城市空间演变的助推器，在一定的程度上推动了城市功能和地位的变化。随着高铁新时代的到来，8纵8横的高铁网络布局也加速了城市的发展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条国内最繁忙的高铁线路。沪宁城际铁路是一条连接上海市与江苏省南京市的城际铁路，是长江三角洲地区城际客运铁路网的主骨架。沪宁城际铁路曾是我国标准最高、里程最长、运营速度最快的城际铁路。沪宁城际铁路于2008年开工建设，2010年7月1日正式通车运营。正线由上海站到南京站，全线长301公里，设有21个站，并通过红安联络线和仙宁铁路分别连接上海虹桥站和南京南站。初期运营的速度在350公里每小时，现在的运行速度是在300公里每小时之内。现在驶过来的这一列是南京站始发的乘31234次列车，但是它的终点站是到连云港的。南京站发出的时间是早上9点10分，到达连云港是11点51分。看前方又驶过来一列高铁，它是高711次列车，南京站始发的时间是10点36分，到达的是上海虹桥站。又驶过来一列高铁，在这里看高铁啊，非常的震撼。我之前呢也在别的城市和地方有拍过高铁，但是那些啊都是几乎进站出站为主，速度没有这么快。在这里看的话，哇，那个速度简直就是嗖的一下就过去了，就像刚刚那一列高铁，速度是不是非常的快啊？不小心它就过去了。这段时间啊，前往上海的高铁不是很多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戴口罩的原因嘛。像原来高铁比较繁忙的时候啊，这条沪宁城际铁路上几乎是10几分钟，最繁忙的时候几分钟就会有一列高铁经过。这一列往南京站方向的高铁是高7006次，上海站9点始发过来的，到南京站是10点41分。沪宁城际铁路刚开通的时候，共有列车100多对，几乎涵盖了从早上6点到晚上11点，平均每小时超过了10趟车。也就是说，沪宁城际铁路每12分钟就会发一次车，2趟列车最小间隔是5分钟。这些数据足以说明它是国内最繁忙的铁路之一。原来从南京站发出的是到上海站的，整点始发的只需要运行73分钟便可到达，中间一站不停。现在从南京站也有到上海虹桥站的了。而现在沪宁城际列车的车次比以前少了一些，因为南京南站发出的高铁现在也有到上海站的了，以前是只到上海虹桥站。如今沪宁城际铁路线上也是有别的高速列车通行，像南京到南通、连云港、盐城等等，这些城际列车也有走沪宁线的。